大家好啊，今天我们来讲 Break Trader 的第7课啊，多时间框架回测。本章的学习目标是理解时间框架对策略的一个影响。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时间框架选择原则啊。如果你的这个时间投入，决定了这个你选择的这个框架的这个时间，那全职盯盘这一天在8小时以上的这种可以玩超短线，但是应该大部分人都做不到啊。这个一直盯着盘确实是很辛苦的一个事情啊。那兼职盯盘的话，就是一天2到4个小时，那适合的这个均线就是15到这个15分钟到1小时的这个均线。偶尔看的话，最好是玩这个1小时，或者是4小时，或者是这个一天的这种 K 线图。那自动化的就无所谓了，那只要你的这个策略适合哪一种，你就玩哪一种就可以了。那这个风险承受能力，这个单笔的波动按1分钟做的这种，因为你是把这种情况下要把这个你的资金可能要拆成几十份甚至100份来做这种单笔的操作，所以它的这个波动会比较小。但是如果你是一天，比如说偶尔看盘的这种情况下的，可能你的资金可能只会买2、3只那个股票或者是这个加密货币，那这样的话，你的这个单只的这种对整体资金的这个影响是比较大的。如果某一只出现了这种大幅的亏损的话，对整体资金的影响会比较大。那我们上节课讲的这个资金的这个回撤的这种情况啊，你如果是100块跌到80块钱，然后再从80块钱再涨回去的话，你需要呃跌下来只要20%，但是涨回去要25%啊。第三个就是这个策略类型的一个配置啊。那如果是玩长周期的，就是用这种趋势跟随策略。我们上节课讲过了，就是这种只要赌对了趋势以后，你就一直拿着，只要不破位，你就可以一直拿着。那如果是这种均值回归的策略，就适合在这个箱体里面做一个做 T 了，不停的做 T。那这个突破策略的话，适合这个中周期的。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就属于介于这个趋势和这个均值回归之间的。你要抓住这个突破策略的抓住突破的这个时机点进行一个买入。然后这个高频套利的话，就是做这种超短的，更适合做这种程序化的，但是大部分的个人可能都不太适合。它因为你要的是这个非常实时的这种数据，另外一个的话，你的这个量化策略和这个呃服务器的这个性能也是要求也是比较高的，所以这个高频策略的话，不建议个人小资金的去玩这个啊。然后时间框架的这个对比，我们来看一下。那1分钟的这个的话，它的这个信号频率其实相对来说是比较差的啊，它的这个噪音比较多。那什么叫噪音比较多呢？比如说，它的正常交易，如果我们按天来平均的话，它的这种大单和小单的这种呃跨度，它不会说特别的离谱。那我举个例子啊，比如说1分钟里面你出现了10笔交易，那有一笔交易可能是一千手，那剩下的交易可能是10手或者是20手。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它的这个某一笔交易的话，它的这个量就特别大。那你这个计算这种因子的时候，它就会出现这种就是有点失真的这种状态吧。那如果综合到一天的话，你一千手一笔的这种单子，可能1000或者1050或者是950这种的单子可能比较多，它这样平均下，那10手20手单子可能也比较多，那它这种的话跨度的话，它就会有一个平均的这种值的话，它的这种噪声就会相对来说噪音会相对来说会小很多啊。所以说它按一天来看的话，它这种信号。数据的质量和信号的这个质量是相对来说比较高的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它显示有点问题啊，就是这一列对的是这一列啊，然后依次往后推啊。那这个1分钟的话，它的信号频率是很高的，但是它的这个信号质量是比较差的啊。然后它手续费占比也是比较高的。那
它这个数据需求的是海量的毫秒级的这种数据，那5分钟的话就是会稍微好一点啊，然后以此类推，那到了这种那个4小时的这种的那个信号的数据就相对来说会比较好了，那到1天呢就是更好了。它的某一根信号的话，对这个整体的这个趋势影响不是特别的大，所以它的这个信号质量，它的这个相对来说会比较好一点，而且你的这个交易量很小的情况下，你一天只交易一次的话，那你的这个手续费占比就非常的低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不同时间框架的一个特点啊，呃，1到5分钟的交易时间极多，每天可能是几十到上百笔啊，资金周转很快，利用率比较高。那这个它这个单笔的风险会比较小，因为你的一笔可能只占你的资金的1%或者2%来做操作，这样的话，你单笔即使爆仓的情况下，你的亏损也只有1%和2%这种情况啊。那它的这个它也可以快速的验证，它很快就能看到这个结果，跑出来结果，如果你从一百块钱，跑一段时间跑到110、120，你这个策略几天时间可能就能看得到，就有效果。那相反的，如果没效果的话，你可能就退回到80、90。那这种情况的话，我们就要及时的去调整这个策略。但是这个超短线它有几个缺点，就是它的这个噪音信号比较噪音信号多啊，假突破的这种频繁，它有可能比如说像有的那种山寨币，它涨得挺好的，或者合约它涨得挺好的，那突然间来了一根单针探底，然后直接把那个就是之前做多的资金或者做空资金给全部洗出去了，那就会出现这种极端的这种情况。它这种就是属于人为去控制的资金来控盘的这种情况，所以说在玩这种山寨币就一定要小心啊，或者是那种体量比较小的。但是如果你是用在这种比特或者以太坊这种的情况下，可能那这种情况出现的会比较少，也不是说没有啊。前几天就出现了一波那个极端的十几分钟内急跌七八个点的这种情况啊。但是它的这种发生概率相对来说会比较低一点。如果你做好止损的话，那影响不会很大。盘中的话是有时间让你走的，但是如果你玩的是那种体量比较小的这种的话，你可能开止损单都不一定有用。因为它成交量，它买盘比较少，那你的止损单开的都不一定能成交。即使成交的话，你也需要用很多的滑点去呃，就是弥补这部分的损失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它噪音信号多，然后假突破频繁，然后手续费的成本也比较高啊。然后，因为你单笔的盈利你只有你用1%的资金玩的话，你单笔的盈利就算是10%的话，占你整体的单子的盈利也就是0.1%啊。所以说它这个手续费。举个例子啊，你比如说你开的杠杆比较高的情况下，你花了两个 U 的这个成本去买，但是你的杠杆如果开了几十倍的话，你可能会出现这种手续费可能会出现这种几分到1毛的这种情况，那你这种两个 U 占1毛的话，你就已经到了5%了，这个挺可怕的啊。这是占你总投入资金的啊。如果你这笔是盈利个2、3毛钱，你可能只够只够付那个手续费，剩下的可能非常少啊。比如说你挣3毛钱，你可能手续费付了1毛到1毛5，那你这种情况就会出现30%到50%这种利润要被成本和手续费给吞掉啊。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延迟啊，延迟比较那个，对这个速度要求很高啊。如果我们是网页版的哦，就不建议你玩这种的，因为你看到这个行情本身就比机器接受的要慢个0点几秒到1秒吧，我们就按1秒算吧。那你还要填入数字，填入数字以后，然后点下单，点下单以后，你肯定不可能在那个正常的挂单的买一的那个或者卖一的那个地方挂，你肯定呃，你要想保证成交，你就得往后买五或者卖五的位置去挂，那这样的话会增加一个滑点，然后你看到的你这种操作完以后，可能5秒钟都已经过去了，
那点划送以后，网络再延迟一下，然后这种情况下，你比那个程序化交易的至少是要晚个5秒钟以上啊。那所以说，你这种的，所以说不建议个人玩这种低频的高频的这种操作啊，高频的这种小周期的这种操作，它不可控的因素太多了。然后这个就是还有一个，它就是这个数据量比较大啊，你算一下，如果是1分钟一条的话，那一天就是1440分钟。那1分钟如果是你是按秒算的话，你就得一天得86400，86400条。那这样的话，存储起来一年的话，它数据量特别大啊。还有一个数据存储还好，硬盘因为现在也不太贵啊。那如果那个另外一种情况就是你这个回测速度会很慢啊，你的那个所有数据啊，比如说把它一年的拉出来的话，那这样比如说86400条再乘一个365，那这样的话就已经是到了3000多万的数据啊，将近3000万的一个数据啊。这样的话，它做机器学习，如果你维度再多一点的话，因为机器学习这种算法肯定是做起来会非常慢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手续费的影响案例哈，这个是交易次数150次，然后平均每笔是0.6的收益。那这样的话，它的手续费占0.2，那差不多就等于，它这样的话就要侵蚀掉33%的，就1/3的利润了。那这种呢，就适合这种全职的这种交易员啊。他们不但是网络快，然后那个服务器的性能也好，然后还有就是要用硬件加速的这种的交易这种设备。那新手的话是不推荐这种玩法啊。如果你极端一点的新手，我觉得最极端一点，你玩个5分钟到15分钟应该也是一个极限了。然后15分钟到1小时的，它的这个信号质量相对来说好一点啊。那每天交易笔数在5到20，手续费可控，然后数据质量它有一个适中，回测速度也比较快一点。然后这种5分钟这种级别的，它这个晚一点，晚个10秒20秒的，其实对这种影响不太大啊。就是你正常操作时间，你就哪怕手速太慢再慢，别人5秒钟操作完，你30秒钟操作完，也不会有特别大的一个影响啊。然后这个是这个15分钟框架的这个一个实践吧，然后它的这个交易时间，然后这个是对它手续费的影响，它的手续费大概占13%，就是8左右吧，1/8左右吧。那这个的话适合交易新手啊。那中长线的这种的情况下，就是4小时到一天的这种的这种的信号，它的这个质量会比较高一点啊，大趋势也比较明确一点。它一旦确认趋势以后，它不会说很快的就出现这种反转的这种情况，手续费占比也会比较低一点，滑点也影响比较小。然后你不用说一直盯着盘啊，可能10分钟、20分钟呃或者半小时回来看一下，都影响都不会特别大。你开好止损单以后，那缺点就是它这个机会比较少啊，你一天可能就交易一次，有可能甚至一天都没有机会交易。那资金利用率也比较低啊，就是你的资金别人可能交易了几百次了，你这个资金可能就只交易了1两次了。还有一个就是要注意的就是隔夜风险啊，如果你觉得这个隔夜风险太大的话，你就要不然开止损单，要不然就给它空仓掉了。那这些就是风险的一个来源啊，就是美股的大跌，或者是一些政策的这个影响。那这个是周末前，比如说周末前给它强制平仓掉，或者自己设置一下晚上几点平仓，周末几点周末前平仓等等的这种情况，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风格进行一个配置。然后时间框架与交易风格的一个匹配啊。那日内交易者的话，当天开仓当天平仓，就是坚决不要去出现过夜这种情况。反正就是把这个停掉以后，你晚上睡觉也睡得更香一点，不用去担心这个仓位是不是有什么影响啊。那这个推荐策略就是两种啊，这两种策略其实是在市场里面它永远不会过时的，因为你只要交易规则不变的话，它永远都是这种，要不然震荡，要不然就是
单边的走单边的行情啊。单边行情走完以后，可能再出现震荡，那你只要抓住这种趋势，呃，做这种均值回归或者是突破策略就行了。那波段的交易者，他这个就要考虑到这个动量的这个情况，量能如果够的话，那带量突破的情况，那做趋势跟踪就很好做了。那无量上涨的话，这个就要小心了，这属于这个动量的这个策略也很重要嘛。趋势交易的话，一个是趋势的一个跟踪啊，另外一个就是突破的单边比如说突破了一个箱体以后，你赌一把这个突破了以后，那就是就可以一直拿着了，拿到它只要趋势没有走坏的情况下，你设置一个止损线，然后它只要不跌破这个上涨的这个趋势，其实这个也很简单啊，从这种 K 线，比如说我画一下啊，比如说这样一个箱体，那它比如说这样涨，这样往上涨，然后这样往上涨，那实际上它不管它怎么涨，你在这里啊画一条线啊，它其实是可以有一个这种支撑的，你可以设置一下，不跌破这个地方你就不用出了。那你在这里可以，他有的人可以洗盘会比较坏，会给你洗到这里，那你自己增加多点滑点。那比如说你经常跌到这里，如果你是在这边进场的话，那你这还是有利润。那如果说你在这个地方第一波反弹到了这个支撑点以后，你在这里进场，你确认它已经反转了，然后到这边出，还是有利润。这种方式的话，就是可以保证这个拿到这个保证这个利润的这个能保证获取一定的利润，不至于说这个利润全部回吐啊。当然，如果出现这种情况，它跌破趋势是怎么样呢？就是我这已经涨到这了，涨到这以后，然后然后它这里跌破这里了，你跌破这里，你有可能猜它可能会反弹啊，但是呢，它可能出现这种情况，然后又继续下跌，那这种情况是肯定要跑的了，这种情况至少短期要出来了，它已经跌破了这个上升的这个通道了，那这个就是趋势交易里面的一些基础的理论吧，当然细节的东西你们可能要更深入的去研究啊。我这个只是稍微点一下，然后这个匹配测试表的话，你可以看一下你的情况，你每天盯盘的时间，然后就是推荐用哪个时间框架，然后预期的这个交易频次是多少。那程序化的就不用管了，就是它的任意策略和任意这个时间和任意的分钟线都可以去做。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实战部分的啊，实战部分的这个，首先的话，我们是要准备数据，准备数据完以后，然后做这个批量的一个回测，那也可以通过这个脚本，解释一下这个脚本什么意思啊？这里是这里是通过这个是它的一个下载数据的命令，然后这个是配置文件，然后这个是配对的，这个你可以指定这个，如果你不指定这个的话，它就走这个配对里面的所有的前2节课我们讲过的啊，然后这个就是各种周期的5分钟、15分钟、1小时、4小时和1天的这个数据啊。那我们把这个拿来执行一下看看。那首先先切换一下环境啊，到这里以后已经切换好了，那我们把这个连过来，它就会去下载它90天的这几根均线的。我 date 的数据是在这里啊，BTC。那我刚才没有4小时的，它现在把4小时的一个补上，只要这边没有出现这种 error 的，都是这种 info 的，就是表示成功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回测，回测的话，比如说这一条是回测5分钟的，我们来找个大的周期回测吧，1小时的。这个是回测7月到9月的，然后用这个 stage 001的来测试。这个就是跟我们前2节课那个看到的结果是差不多的啊。
它也是有几张表回测的一个报告，然后未平仓的和这种呃已经强制退出的，然后这个是一个总结的一个报告。前两节课已经讲的比较清楚了，这节课就不再赘述了。然后这种的话是通过脚本的方式啊，现有脚本的方式，简单解释一下吧。它这个就是策略名称，然后这个是配置文件，这个是时间，只要改这三个就行了。然后它这边是做一个循环啊，重复这个5分钟、15分钟、1小时、4小时和1天的啊，然后去这个，其实你看到的这个地方其实跟这里是一样的啊，它只是这些东西变成动态的参数啊，在这里设置动态参数而已，然后把它进行一个执行。那这样的话，它这一个脚本5分钟的就执行，五个时间段就执行完了。你要是手工操作，你就每个去粘进去执行。那这样的话就全部一次性搞定了。然后直接这里权限加一下啊，然后这是 change modify 这个命令加一下，然后把它这执行一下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就是要创建一个对比表格的一个记录，记录一下它的一个结果。那我们这个是假设用001这个，然后来测试咱不同时间段的一个数据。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分析结果啊。它这个比如说247次5分钟框架，这个就交易频繁，手续费占比较高啊，平均收益率很低啊，收益率只有5/1000，平均的收益率。这投1万块钱就挣5块钱啊，它这个下补比例也是比较低的，这种策略就不太适合了。那15分钟的话是89次，胜率75%，总收益18，手续费在9左右，再减一下以后还好。它的这下补比例大于2，这个就相当不错了。那1小时的这个框架也还行啊，就比这个15分钟的略低一点。但它这个下补比率比较高啊，3.12。4小时的话，它这个数据量太少了，只有十二次的交易，所以这个的话，你要把这时间周期拉得更长一点做测试啊。一天的也一样啊，一天的这种，只有3个月，只有90多天，这种情况，它的这个数据样本不足的情况下，它容易出现这种就是某个因子或者某条数据对这个某一天的这个数据对这个对这个测试的结果会有很大的影响啊，所以这个最好要拉长一点，用1年的数据来做测试。然后这个是最优时间框架的一个判断啊，你可以通过这个总分计算一下，这里是1小时和15分钟的一个比对啊，然后他认为这个是1小时略胜一筹啊。然后实践任务里面可以，这个就是课后的练习题啊。那你可以通过这个是90天的，其实跟刚才是一样的啊，跟刚才上面我们操作是一样的，去实践一下，然后把它建一个表，把它填在这里，自己对比一下，看看结果，然后看一下找出这个最优的一个时间框架，哪个时间框架的这个收益率最高，下补比率，然后是回撤最小，回撤是很重要的，回撤太大你收益率高也没用啊，一把有可能直接给你打，就是我之前说的100块钱给你跌到50块钱，你这个胜率再高也没用啊，你只要10次里面出现1两次，你就很危险了。那然后就是这个报告自己看情况吧。如果觉得写起来增加自己的增加一些对这个的感觉吧，或者印象吧，那你就写一下。如果觉得没什么用，就可以忽略了。然后这个就是知识检查。刚才解释的这些，比如说5分钟框架为什么它的这个手续费占比高啊，你要去理解它它的里面的一个原理啊。刚才讲了那么多，算是做一些知识的一个铺垫啊。新手的话，这些知识还是比较重要的。那很有经验的，就这些都可以忽略掉啊，这些大家应该都很清楚的。常见的问题的话，就是一般就是什么数据找不到了，路径换的不对了等等这种情况啊。好，今天的课就先讲到这，好，谢谢大家。